在这个角度，我也给水的倒影深深地吸引住，停下我的脚步。在我身后这一座，也是斯洛维尼亚最古老的大钟楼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我是 Jackie。今天来到特里亚斯的第二天，天气不怎么的作美，有带小风，然后也有小雨，不过也不能停止我的脚步，我还是会继续的出发。今天的骑行旅程，我们会经过意大利的迷你威尼斯，接着会去看看 Slovenia 最古老的大钟楼，而最终的目的就是去一座古城，名叫必然。是的，那座古城叫必然。现在来到这个特里斯亚特的一个小镇，叫穆加。这个小镇蛮有意思的，它是有少许历史古迹，然后建筑物也蛮古老，也有小巷。更美的是，我觉得这边好像一个小威尼斯。其实，在这座穆加小镇，也能吸引到一部分慕名而来的游客。这虽然没运河，但还是能体验到类似威尼斯周遭环境的氛围，也能慢慢的享受美丽的风景。相比起威尼斯，起码不需与人群挤压在一起。在这个角度，我也给水的倒影深深地吸引住，停下我的脚步，来欣赏多几眼。在意大利，如果有美丽的风景加上一个广场，通常都会有咖啡座或者餐厅，这也不例外。建筑群里头走呢，就能体验到狭窄的巷弄，是不是很相似威尼斯呢？到另一个广场，也就是穆加的市议会和一间教堂，肯定少不了餐厅和咖啡馆。这里也是其中一条弯曲的巷弄，慢慢延伸到主要的商业街，只不过是今天星期日周末，好多商店都没开。要离开这条街道时，也能看到一部分古时保留下来的城墙门。继续往山上骑时，就会来到边界，而这座小屋就是以前的安检。而在山上的路途，也有看到好多橄榄树，也有葡萄园，估计这些葡萄都是拿来酿制红酒的吧。过了这座山，现在眼前看到的就是斯洛文尼亚唯一的海港城，然后沿着海岸线，也就是我要骑行的路程。当骑行来到 Koper 时，我感觉是怪怪的，只因为隔一天我工作的邮轮也会再次到达这座港口，也因为我的热血就是等待不了明天的到来，而选择今天老远的骑行探索。现在来到斯洛维尼亚唯一一个的海港城，它是商业海港。然后这座小城市呢，其实也蛮老的，
它有一个小城区，是古老城区。在我身后这一座也是斯洛维尼亚最古老的大钟楼。大钟楼旁边的教堂也有好几百年历史，是建于12世纪。在这广场的另外一侧，就是以前的执政官宫殿，然后建于15世纪，它是带有威尼斯的哥德式风格，也蛮漂亮的。离开 Koper 就会来到这条单车专属道路，我称之为脚踏车的高速公路。当来到这段骑行车道时，不知何故的突然热血发放，感觉自己好像很猛，双脚自然而然就大力的踩踏下去，但不到一半就 KO。所以还是乖乖的放慢脚步，欣赏周遭的美景吧。过了几座山丘，也终于来到最终的目的地，叫做必然。来到必然，我就不打算与大家上一堂历史课了，还是好好的一起欣赏这儿所呈现的美景吧。在广场正中央，我也来一个360度拍摄旋转，是不是看上去就好像剪辑加工过上去的人工背景呢？好了，这段影片也快要接近尾声，希望这段骑行记录能带给大家分享到同样的视觉享受。下部影片见啦，拜拜。